今日咱真欢喜是咱的和会和会就是长老教会非常重要的一个年度的聚会，是为了要将过去一年我们从神所领受的恩典，成为一个馨香之祭，奉献给神。咱基督徒通过过去一年咱所做的事工经历报告，为着要归荣光于上帝，也感谢上帝的赐福。嘛，上时要促成咱兄弟姊妹看见遮尔多教会事工，咱有迄个感动，讲圣神感动我，伫遮多事工中间，我嘛要参与，我嘛要服侍，我嘛要得到恩典。换句话说，我们开和会不是一般民间的会员大会，大家行礼如仪就再见了，或是领个纪念品回去。我们开会员和会是为了要见证神在过去一年一点一滴所有的恩典，愿将一切的成果成为馨香之祭献给神，也看见教会的需要，哪一个缺口，哪一个不足，我们受感动觉知，要加入在其中，要参与在其中，要加入这个荣耀的行列，要加入这个高举上帝国的恩典。今仔日咱台语甲华语咱连续已经3摆联合聚会一摆比一摆人数较多啦咱对春节2月12号，那14号那是联合一个旧历初三的联合聚会今天是第3堂其实我觉得要真正见证互祥教会是一个同心合一的教会，见证互祥教会是一间无分彼此，无分国语化台语，无分大小，大家人拢三同心同合意的，就是要看咱联合聚会人来多少来这样表示说大家是同心合一的，不是为了我自己时间的方不方便，我喜不喜欢，我乐意不乐意。所以这个时阵呢，我要邀请我们来做一个请安啦咱讲台语的用国语讲咱用国语讲，我们同心合意敬拜神我们说国语的参加国语礼拜的讲，咱同心合意敬拜上帝，这样可以吗？这样会不会讲？你若讲台语爱用国语讲甲隔壁讲好不好？来，咱同心合意敬拜上帝来。听有无？听有无？有没有听懂？国语的讲台语，台语的讲国语。希望有一天我们在讲台上国台语都混在一起，大家都觉得不奇怪很习惯。那可能是我们台湾人新的一代需要学习的。大家任何语言都会讲。其实你知道，在欧洲的欧洲，因为他们的国家一个一个不大，但是每个国家有不同的语言。其实一个国家他们的国民会讲4、5种语言很正常啦。那你看人的网球比赛有无那些东欧的选手，伊嘛是足够讲英文讲什么款的话那我们期待我们台湾那么小，我们大家每一种语言都会欣赏，每一种语言都学习好，我们要领受主的话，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上帝，感谢你借着今仔日的和会，阮2场华语、台语的兄弟作为组织，阮看见以下坐满兄弟，阮心内有得到真大的鼓励。我们看见这些空位，因为2堂聚会都聚集在一起，空位减少了，心中得到激励。亲爱的父神，我们互强教会要见证神的恩典，不只是人数上的统计，而是当大家一起聚集同心合一的时候，是要见证神的恩典。我们今天要透过你的话语一起来学习，求主来教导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在这个和会，咱下面还有这个报告的时间所以牧师用比较简短的方式先起一个头了那希望在下个礼拜把它完成整个正道的内容这样子。那所以今天要分享上半段拄则咱读的经文有2段那其中有一句话，我刚刚在读的时候又得到一种提醒
他说在12节的时候你说没有人见过上帝，但我们若彼此相爱，上帝就在我们的生命里。换句话说，大家都说上帝看不见，但是你会看见上帝，是因为相爱的时候，弟兄姐妹相爱的时候，兄弟姊妹家来人遐相听的时阵，你甲朋友亲人相听的时阵，相爱就看见上帝，这是第一个非常重要的教导。第二句很重要，他说：“而他的爱借着我们完全实现了。”他的爱借着我们完全实现了。换句话说，上帝到底多爱人类啊？看不见。上帝说他爱世人，到底这个世界，你有看见这个上帝爱世人的事情在哪里呢？许多人会从大自然去看见神爱上帝神爱世界的所有的人类。上帝四季如春，上帝赐给我们雨水、太阳，这些都是。但是如果从人的角度来看，是因为咱用疼人的功夫来把上帝的疼实现出来。你用爱人如己的心力去把上帝的爱实现出来。换句话说，神要透过你来展现爱，那这就是我们的使命了。所以呢，今天牧师要透过这个主题，真门徒正主爱，按照刚刚经文所说的，主耶稣告诉我们说：“我要给你们一条新的命令，你们要相爱。你们若相爱，就众人会因为这样来认识你是我的门徒。你们若彼此相爱，世人就知道你们是我的门徒。”用这一段话成为我们这个和会的一个教导跟学习。那牧师在年初的时候就分享了在牧师所领受的互强教会一个建造的一个完整性那这个完整性就是我们的5个大面向记得这个5个大面向是咱去年咱的代志长老陈佑长老在跟牧师事前一些讨论，我们怎么样推动一个11月13、14号举行一个全教会的一个事工研讨会共事营在跟牧师说，牧师有没有什么比较具体的一个意向或是一个建造的目标所以在一段时间的整理之后，我觉得在我领受当中我们教会有5个大的面向，成为我们教会努力的方向，或是说成为一种祷告，求上帝将这5项的恩典赏赐给咱富强教会。这5项在咱年初的第一主日我就直接分享过，叫做专备教会建造的意向。那我再简单重复一下，让大家知道说，这个不是一个口号或是一个简单的资料的呈现，而是我们希望在这未来的几年当中，建造教会朝这5个方向一起来努力。第一个是富强教会是永生上帝的家，真理的柱石。我们如果没有高举圣经的真理，我们如果没有遵从主的教训，我们只不过是一个人的聚集而已，只是一群人可能有共同的喜好，或是大家看得很顺眼，大家喜欢来这边见面，但是没有真理就不像教会了。所以第一个我们是要高举是教会是永生上帝的家，是真理的柱石，这是我们第一个优先的，没有任何其他可以代替的。第二个就是富强教会是一间活出爱的健康的教会。在这一个场合当中，我们1个礼拜可能见1次面、2次面，甚至3、4次面，但是在里面不是为着某种需要而存在，而是为了实践爱，让爱在我们弟兄姐妹、长辈跟年轻朋友之间、男女之间、我们的弟兄之间，大家彼此活出爱。这个爱是要学习的，要教导的。这也是今天牧师所讲的一个题目的终点，就是第2点。第3点，
富强教会是一间积极传福音的教会。我们如果不按照主耶稣给我们的大使命，我们把福音传扬出去，邀人来经历神的恩典，我们只不过是一个空空领受上帝祝福的人，但是不会把这个祝福分享给别人，那我们只是一个半个基督徒，甚至是个空的基督徒。我们只是要领受这个福气，但是却不愿意把福气分享给别人。第四个，富强教会是一个信徒灵命丰盛的教会。信徒灵命丰盛的意思是，我们不是来这边只是聚会，来这边听听道而已，而是因为我愿意认真去学习圣经的真理。其实这个跟第一点有表里不一样的一个方向。这一点是我们每一个富强人，你因为爱上帝的缘故，你愿意接受教导。这个不是上小学爸爸妈妈强迫你早上起床送到学校去，是为了以后能够学的一技之长，能够维持生活的基本开销。来教会可能不是为了这个，但是你愿意为这个摆上你的时间，你愿意学习属灵老师的教导，你愿意遵从我们小组长、团契首长这个属灵的权柄，因为你是一个灵命丰盛的基督徒，成为富强教会最大的一个代表。换句话说，因为有丰盛的灵命，你的内在的质是经得起考验的，而不是三心二意，或是只是见风转舵，或是我们所说的骑墙派、西瓜派。你是因为认同了神的祝福跟恩典，愿意在这个教会被教导、被成长、被委身。这一个是富强教会是一个代代门徒培育的教会，它是要让它成为一个扁平化的，每一个人都是主角，每一个人都是神所祝福的领袖门徒，不是只有在台面上牧师，或是被选出的长职，或是被委派的这些首长，他在执行上帝的恩典，而是像刚刚我们读的那一句话说，他的爱透过我们完完全全的实现了。我们是要把这样的使命传承，一代接过一代。在我们45年的历史当中，我们教会有不同阶段的上帝忠实的门徒，他们执行了神所差派他们的工。我们在每一个世代都要为下一个世代来着想，我们怎么样把我们服事的一个智慧，或是服事的经验，完整的传承给下一代，那才是我们这一代基督徒完整的使命。我最近很喜欢看那个动物的频道，我就看到说动物真的很可爱。那个猩猩呢，非洲的猩猩，他们已经慢慢学习怎么样用一块大石头，把一颗很硬的果壳，这龟这个壳去挤，甲剁好油，剁好脆，然后食内底迄仁啦，就咱食的果子安尼，剁好开，把仁挖出来食。这个猩猩的妈妈就是老师，她要教导她的孩子怎么样拿石头。那这个孩子真的是在旁边学哦，他首先是去拿一个小小的石头打不碎，再拿一支木棍也打不动。要怎么样？他的手怎么样拿出一个大的石头，足够大的石头，能够撞击那个果子或是那个种子的一个壳，硬壳。核桃的壳，吃到里面营养的果仁，它是要一代一代学习的，然后这个猩猩才能够好几千年一直传衍后代。他的孩子如果不认真学，他不只是没办法生存，
甚至到最后被淘汰掉。那基督徒如果没有代代门徒的培育，我们只不过是伫咱这代感觉讲足风光的，足老热的，足感谢主的，村里就教好恁凊彩啊，没有这样子。永续传承，这是我们的目标。所以这5个目标看起来是耳熟能详，但是要执行起来，需要全弟兄姐妹一起参与。再重复一次，第一个，互相教会是永生上帝的家，真理的柱石；第二个，互相教会是活出爱的健康教会；第三，互相教会是积极传福音的教会；第四个，互相教会是信徒灵命丰盛的教会；第5，互相教会是代代门徒培育的教会。今天牧师要按照这些主题分次来分享。活出爱的健康教会是真门徒正主爱。我们看到在21世纪的10年代，就是2010年到2020年，可以说是天灾人祸，而且是我们最接近的年代遇到的困境。在这个困境当中，因为种族的冲突、宗教的冲突，在2015年代前后有一个伊斯兰国，大家都听过哈 ，ISIS， 他们在这一个伊拉克的北部建立一个他们自己称的国家——伊斯兰国，他要把全部伊斯兰教的所有的百姓凝聚成一个大国，准备要跟西方的国家对抗。那用各种恐怖组织制造爆炸事件来做攻击。那这个是延续我们知道在20年前的宾拉登那一种恐怖主义。那这个事件在我们当时觉得心中非常难过，因为每一次电视报道说哪一个地方又发生爆炸案，哪一个地方又碰到那个汽车炸弹或是无差别杀人的，我们会觉得说这个世界难道这种残忍的事情还发生吗？事实就是发生，而且发生足严重。在瑞典、在美国各个所在，在非洲，在一寡受困的所在，要继续的发生。那个时候就是一个回教穆斯林的极端教派，叫激进的伊斯兰恐怖主义，用仇恨圣战的教义驱使许多，特别是被蛊惑的年轻人，愿意。你若讲要委身他们就是真的这样子。委身是用生命委身的，这些妇女、这些小孩、这些年轻人，腰绑着炸弹，就直接走向人群，然后让它爆炸。他自己粉身碎骨，但是一大堆人跟着丧命。他们就是有这种那么强的一种引力来引导他们做这件事情。当然，很多深入研究伊斯兰教或是回教的教义的，其实伊斯兰教原来的教义不是那种恐怖跟仇恨的，他们也同样是上帝的子民啊，他们信的阿拉就是我们的上帝啊，只不过是因为人的仇恨、宗教冲突产生那么大的差异特别加上那种帝国主义的一个演变，那让这些回教的百姓产生一种激情的一种报复。那我们期待这样的问题能够借由大家的容忍能够化解，不过目前大概还在困难当中了很多回教，菲律宾也有，泰国也有，都有回教徒准备要做那种恐怖攻击的事件。那这样的事情，我是要用这个开头啦，说这样的仇恨能够解决世界的问题吗？仇恨屠杀能带来和平吗？一报还一报能解决世人的问题吗？那就是在2015年，在巴黎发生一个超过100人的恐怖杀戮事件，已经5年多过去了。那时候民众都陷入在好像一个咖啡厅或怎么样，全部人潮聚集的地方一爆炸，100多人过世。那众人都在恐惧跟哀伤当中，很多人就会到那一个爆炸地点来献花放一枝花来表示他们的慰问。然后那个电视新闻就访问了一对父子，
后来新闻看到说，原来这对父子是从越南移民过去的啦。他们也是经历过之前的一种越南的战争，然后这对父子讲了一段话，成为当时的新闻的标题。他们说的话让很多人得到安慰。这对父子回答说：“他们也许有枪，但我们有花。”看起来枪跟花的对比真的是石头跟鸡蛋一样嘛？那这个父亲讲的话的意思是说，枪虽然有那么强大的威胁，但是只有花，像花这样美丽、跟柔软、跟爱，才能解决事情。他们也许有枪，但是我们有花。接下来告诉我们说，我们在人类的世界，尽管是恩恩怨怨、仇恨满街了，但是用什么样的方法都不能解决事情。我们只有高举爱，才能化解一切的仇恨。我们来对照主耶稣的教导，主耶稣对世人的教导主张非常的明确。约翰福音13章34、35，刚刚我们读的就是纳入耶稣的大使命当中哈。现在中文的那段话，13章34节到35节，因为刚刚刚读过了哈，我们都很熟，我们就跳过来。这是台语的。就是说我一条新的诫命给你们，耶稣说我要给你们新诫命。35节说，众人会从这边来知道你们彼此相爱，世人就知道你们是我的门徒。这是耶稣的教导。主耶稣的教导是要证明，我们若是耶稣的学生，你口头讲多久多漂亮都没用，你要显明你的来历，你到底是不是真的耶稣的门徒，那就用相爱来证明吧。你不要讲的天花乱坠，讲的哇那个迟早那么美丽都没用，用相爱来证明。我们可以比喻说，我们怎样活出基督，活出爱。最近我们台湾人开始有点扬眉吐气的感觉，不知道你感觉安怎啦？看新闻啦感觉到我们突然间被需要了，对不对？我们的晶片竟然有人抢着要，还拜托我们呢。较早是安趾高气扬，头壳遐夹悬悬的，即马唔是讲拜托的恁台湾加做一寡晶片给我安尼吼。那以前大家台湾人被看不起，现在听到台湾人的这个防疫成功，都举起大拇指。我们感觉上好像觉得行路有风了，甚至有人穿 T 恤说我来自台湾去外口佚佗，我看成加足有风安尼。我来自台湾也是为了表证说我绝对没有病毒哇，这好像感觉讲足有迄个荣誉感就对了。当然咱台湾人不会讲像你要夸靠啦我讲的意思是说，一旦在国际场合这个荣耀的时刻，很多国家都会穿他们民族的服装，他们的挥舞他们的国旗。我们台湾的子弟到外面去参加比赛，他参加比赛得冠军即使在国际场合中国在打压，他还是藏着一个国旗，然后把它拉出来一下，马上被他抢下来，他还是愿意这样子，因为他是要为了见证说不是我强，我觉得我是代表我这个国家，让我觉得很荣耀。那基督徒怎么样表示这种荣耀呢？请记得，我们就是用相爱。我们要显明我们的身份，不是穿一大堆 T 恤说耶稣爱你，是因为你是用相爱来见证你是耶稣的门徒。换句话说，你如果发生不名誉的事件，你就很低头不敢讲说你是基督徒了，因为你觉得有点害羞，不好意思啊。我们做错事情，我们就不敢表露自己的身份啦。很多人为什么做错事情被警察抓了要蒙面呢，或是戴安全帽呢？除了法律保障说不要让他人曝光以外，其实也是为了遮掩自己。亚当跟夏娃犯了错，他们就用树叶做衣服来遮掩自己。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怎么样见证你是一个台湾人，是因为你觉得当台湾人很荣耀。
你怎么样见证你是一个基督徒？因为我当基督徒很重要，因为我能够在不同的环境，甚至不能理解的环境，我都能够相爱。那就是我们的标杆，就是我们的旌旗，就对，我们的旗帜。所以安提阿教会被称为基督徒，是因为他们把耶稣的爱这个招牌显露出来。安提阿的教会也是人啊，也是一群基督徒而已啊。他们能够被称为是上帝的门徒，耶稣的门徒，是因为他们有爱的表现呐。因为当时有一个故事，有一个历史故事，就是因为当时耶路撒冷就是我们所谓的门徒聚集的所在，他们因为分散嘛哈，门徒因为有这个逼迫，所以就分散啊，有的到安提阿建立了教会。当他们听到说他们原先的源头耶路撒冷当时说遇到大饥荒了，当时的安提阿教会就是大家聚集起来，主动的、甘心乐意的捐钱，然后去帮助他们自己的原乡那个耶路撒冷，去捐助他们，所以让被认为说他们不只是领受真理，而且是实践爱的教会，所以他叫做安提阿的教会被称为基督徒。约翰一书也将主耶稣的爱的诫命阐释得更仔细明确了哈。他说爱的源头就是上帝。4章7节说：亲爱的朋友们，我们要彼此相爱，因为爱是从上帝来的。那有爱的是上帝的儿女，也认识上帝。意思是说，我们有彼此相爱，才认得出上帝。如果不相爱，上帝在哪里都不知道。这是台语的哈。所听兄弟啊，咱就三听，因为听是对上帝来，既然听是对上帝生，各捌上帝。第二个，只有换句话说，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就是只有真正彼此相爱，我们才能够真正认识上帝。所以，认识的上帝不是在你的神学研究里面，不是你的圣经背得多熟，或是你的知识多丰富。请记得，你如果没有相爱，没有彼此相爱，你对上帝的认识只是粗浅皮毛而已，只是嘴皮上的而已。所以才有一个非常出名的比喻比喻说，有一群狮子藏在丛林里面，专门在咬人就是吃人了。那有一群基督徒呢，平常要从这个村庄到那个村庄去参加礼拜，但是都被狮子吃掉了。但是很奇怪，吃掉不是全部都吃掉，就剩下那一张嘴没吃，这样子。那天使就把狮子抓来责问说：“你干嘛？基督徒你不能随便乱吃啊，你要被处罚。”他说：“我闻了好久都闻不到味道，就闻到嘴巴有味道，只闻到嘴巴有基督徒的味道，其他的没有，我就把它吃完了。”这是一个非常讽刺的一个预言呐。他还表示说，基督徒如果口头讲你比我会讲，大家都很厉害，但真正要实践爱，那就是要从头做起，从最基础来做起。所以要真正实践上帝、爱上帝、认识上帝，就是要从爱看得见的弟兄姐妹。那我们都知道这不简单。一个家里面兄弟姐妹或是亲人当中不产生冲突，那才怪。因为我们就是在这个人性的试炼场里面，我们是在一个罪性的社会里面，会发生冲突不奇怪，是怎么样解决冲突，怎么样化解冲突，怎么样在不可爱当中看见爱，那才是神给我们的教导。上2个礼拜牧师在分享说，我们面对这个恶者的攻击，请记得，不是你爱不下去啦，不是你比人家差啦，是恶者在欺让你啦，在给你挑拨啦，在叫你讲把分落去，不能听，是那个力量啦。那个力量，如果不克服，你靠自己什么意志力，靠用什么样的方式，到一半都做不下去。那就是我们基督徒得到了一个生命的教导。所以各位弟兄姐妹，牧师要跟大家分享说，那如果要实践爱才能认识上帝，
教会就是一个最美好的场合，做一个适合的场合，是建立一个主爱满满的教会，这是我们爱的练习场。主耶稣的教训很明显，都要在生活中学习爱、实践爱、练习爱。操练就是在操练，所以咱在家庭中间、在厝边的中间、在职场的中间、在教会里面、在咱的国族同胞之中，甚至世界所有的人们，你怎么样去克服那不可爱，克服那个让你心中产生怨怼的心？怎么样克服这魔鬼的魔障？那才是基督徒最大的挑战。第二个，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在提醒说，我们就是一个真门徒，你就是一个简单的教导，你就是要见证主的爱，其他的都是其次啦。哥林多前书13章一直在讲我们讲这件事情，牧师下个礼拜再引用这段经文跟大家分享。所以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要追求一个充满主爱、主爱满满的教会。好，怎么样做呢？牧师有一个建议，第一个，我们要成为主爱的载体。什么叫载体呢？就是我们这个承受爱在我身上显露出来了。虽然我不是医疗方面的专家，但是常常听那个我们的新冠疫情的一些教导，他说疫苗之所以能够让这些病毒不能攻击你，或者说疫苗它之所以会传染的给人类啦，是因为它在要找宿主，对不对？它要找你身体上弱的地方，它进去住到里面。比如说它不住的，但它也没有地方跑到你身体上，它要活命啊！它要活变成我们死，所以我们才用疫苗把它隔除出去，让它不要进到我们里面。但是基督徒呢，反倒是要让爱进入到我们里面，我们成为一个载体，成为一个宿主。那这是我们基督徒重要的部分。所以我们有几个理由。第一个是承受过爱的人才知道怎么施出爱。意思是你若对细汉开始，互人甲你苦毒、甲你霸凌，互人甲你踢笑、互人甲你看轻吼，这个人大概不要听人啦，因为他一看就是要防人家，对不对？一看就是你是不是要对我有什么不利？哪有可能去爱别人呢？所以我们常常说，为什么要在原生家庭当中，在成长过程中，在学校过程当中，你有什么样的这一种伤害？基督徒是透过全人更新来除去这些伤害。这些伤害如果不除去，你很容易发脾气，你很容易不相信人，你很容易做事情没有办法彻底，因为心中的恨会跑出来，心中的伤害跟苦毒会跑出来。所以我们意思就是说，我们要制造一个爱的环境，让每一个人有承受爱，有承受爱的人才能够去爱别人。就好像灯没有油就发不出光，汽车没有油就没有办法发动。我们要承载这个爱的能量在身上，我们才能够施出爱。第一个小点就是说，这个爱承受爱，那还要分析一下，因为沉溺在过度的爱中，却以为是理所当然的人，仍然不知道什么是爱。这句话的意思是，好像我只单纯的领受没有付出了。所以为什么我们看到说有些小孩子偏差了，不是他父母亲不爱他，是爱超过了，爱到最后变成这个小孩子变成被溺爱了，或是我们现在常说的那个靠爸族什么的，是因为他根本觉得你供应给我是应该的，你不给我，我就要跟你没完没了。有的人甚至这样子产生家庭的伤害事件，所以过度沉溺的爱也不对。第二个，我们说单方需求爱却不感恩相对付出，这变成溺爱、变质的爱，甚至演变成恨意伤害。第二个，爱的实现是在互相交流中呈现的。
咱台语有一句话讲：食人一口，报人一斗。食人一口，报人一斗。我常常看到有的家庭，他的家教很严格了哈。比如说，我们送了一个小东西给他吃，他妈妈明天马上拿一大堆东西来还你，因为他觉得说不好意思承受了哈。有一种类似太固执也不好，意思讲我绝对不会欠人的人情，有无？有人这款人啊，啊你嘛是艰苦呢？大家无想往来，规矩都卖往来啊，无你我给你一块，你一定要还我才会使。这个不是那种意思。他说：“假人一口，报人一斗，就是讲人家有恩于我，有一天他有需要，我要回报给他。那这个是爱的交流嘛，爱的交流啊，所以有来有去，有如活水流动，才会甘甜，才让人向往。第三，爱是会得到激励的，爱是会得到激励的。爱是一个奇妙的礼物哦，付出越多却没有减少，反而收获拥有的更多。爱好像它会自动在你的运转当中好像会生利息啊，很像会投资的人越投资他是越多，不是钱越少，因为他知道哪里面可以盈利。那基督徒就要记得，这个爱它不是在损失的，而是在增加的，所以没有减少，反而收获更多。所以我们要常常鼓励、鼓舞、激励，让人喜欢以爱来交流。就像我们常常在婚礼当中教导年轻的夫妻说，这个爱是上不免成本的，因为你付出你会得到更加多。好像你勇敢的付出，你就会得到相对的回报。那这个是我们要怎么样实践爱的一个方法。那第四个，爱是要模仿学习的，爱是可以模仿学习的。就刚刚我讲的那个星星的妈妈，她教导孩子怎么样用石头把硬壳的核桃敲碎，孩子就照这样学，一次学不好，再一次，再学一次。基督徒也要从我们的爱的团体当中去学习、去模仿。所以我很钦佩有一些家长呢，他带孩子出去，他一定会教孩子说：“来，你叫牧师。”你叫阿伯，你叫阿安尼，就是教导小孩子用什么话来回应。那在春节的时候，我们拿一个红包给这个小孩，父母亲都会教导说，你要感谢他要谢谢长辈，甚至还讲一句有福气的话，说上帝爱你，耶稣爱你这样子。那这个是要教导，不然他会觉得说，我给红包是应该的，先生你都爱给我呀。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今天要分享到这边，是要邀请各位弟兄姐妹，我们怎样把富强教会成为一个主爱非常融洽、非常盈溢的一个地方。我不是说安尼代志世界太平啊，无啦，中间还是有很多冲突、很多的误解、很多的话语的伤害，但是我们怎么样操练它？操练到我们能够接纳不可爱的人，接纳意见不同的人，接纳不同性格的人，期待我们是一个真门徒，见证主的爱。我们的教会这个事工报告没有报告说我们的爱有多少，没有了。但是真正一间见证上帝恩典的，却是那看不见的，就好像我们看不见上帝，但却是活出爱、认识上帝一样。